阿母啊，你敢有考虑把咱上顶一部分的股票甲卖掉，换现金来给咱公司度过这个难关啊？我没有这么希望，我只想要替你吃苦，替你好乖。真正是无天理啊！这个，你别搞我惊，总结，总结嘞！你刚才是是幼稚？你规身躯迄白白什么粉啊？哦，我知影，一定是哦，你昨暝走去参加什么狂欢派对，啊，然后无说你去吃着什么奇奇怪怪的物件，所以才规暝拢找袂着人哦。你个死！我宁愿相信哦，世界上有鬼，也不要相信男人的嘴。你这个嘴好绿绿。这几天我拢研究过啊，你只要穿了3.4比基尼啊，在顶面特别来跳舞，黑眼片那是团出去了后，我该保证无几天，你粉丝量在暴增。我现在那个杰西卡那个小杂毛粉，全部都给气破。哎呀，这不应该怪伊的司机，爱怪咱安康。我咧讲，我那是听哦，因讲的哦，迄现场发生的状况，我家较早的代志全部拢家记起。啊，是医生安尼讲的先？当然嘛，不是，我是看电视剧安尼播的，啊，所以我就想讲去看嘛。啊。水中花莲意，我用双手来捧起，轻轻抚，慢慢品。风中吹你的气味，多马伊心稀，现那琴声来响起，霸王别姬，咱最爱一出戏。咱有相爱美丽的过去，偏偏输乎缘分的创治。问你爱我无勇气，三千宠爱对你一生为你痴，我痛心抓起雨中不断叫你的名字，用尽性命也换不回着你，情到最后是分离，爱到伤心无忧。我求你，咱有相爱美丽的过去，偏偏输乎缘分的创治。